各位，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最近这两年以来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到一种全新的物品的销售模式啊？人家称之为盲盒，圈个有用，盲盒很有意思啊。平时咱们买东西嘛，那总是货比三家，看看这个物品好不好，恨不能拿到手里把玩两三下之后再交钱买。可是盲盒呢，人家商家规定啊，你买我这个产品拆封之前，你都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很有可能是一个你很喜欢的小摆件，也有可能是你一个感觉兴趣不大的小摆件。但是人家寻求的就是这个刺激啊，交钱之前你并不知道你买到的东西实际上是个什么状态，这颇有点这个开宝盒的意味。一开始啊，大部分盲盒都是各种各样的手办啊、摆件啊、小玩偶啊，其实价值都是差不多的，顶天的就是人物不同，造型不同啊。还有很多朋友们买盲盒的时候一定要集齐所有的摆件才行。后来当盲盒大行其道之后啊，很多厂家都看到了机会，哎，原来卖盲盒能激发消费者这个购物欲望，所以很多大牌厂商也加入到了这个盲盒的销售队伍中去。包括咱们这个邻邦日本，很多年前他就有这个习惯，每年新年一月一号的时候呢，很多大商场会售卖各种各样的福袋。这个福袋其实就是一个大号版的盲盒，你可能花个几千日元、上万日元买到一个福袋，里面有各种各样的物品，而且厂家跟你承诺，你这个福袋中所有物品加起来的价格一定会超过你实际付出的钱，这多多少少算是厂家回馈消费者的一个方法。但是大家注意哈，不是每一个盲盒都是馅饼。我发现啊，现在这个市面上盲盒陷阱是越来越多了。我不知道大家平时有没有刷这个小视频的习惯，我们刷小视频的时候经常会看到各种各样的广告啊。前些日子有着什么理财的广告啊，有什么这个 K12 教育的广告啊，还有什么教你如何做小视频的广告啊。最近呢，我刷到了大量的所谓各种各样电子盲盒的广告，有什么什么部落，有什么什么魔盒，那个广告拍的实在是太诱人了啊！人家直接跟你讲，我花9.9块在某某地方抽到了一个盲盒啊，一抽到是一个体型巨大的音箱，我估计市价怎么地得卖个几千上万，人家说我花9.9块就买到了。还有的呢，花9.9块在上面抽到了手机，抽到了电脑，顶不济也抽到了个键盘，抽到了个耳机，而且告诉你花钱特别特别少。更关键的，咱们知道啊，这个小视频平台有个特点，你如果看某种视频时间长了，它会连番不断的给你推相似的视频啊，广告都是这样啊。当你看这个各种各样的盲盒广告多了，你会发现，哎呀，怎么短时间内市面上冒出了这么多盲盒？我初初统计了一下，不下10种啊，都是各地的各种各样信息技术公司开发的软件啊，无一例外的都是告诉你，你过来抽我们这个盲盒，花几块钱、十几块钱，你就能抽到非常非常棒的商品。然而，真是这样吗？啊，真像他们广告说的这么好吗？这些厂家难道真的是来大放福利的吗？哎，我跟大家讲，如果您稍有留心的话，就会发现在很多投诉平台上有非常非常多的消费者在投诉这些各种各样的电子盲盒。大家甚至说啊，都不是简单的货不对版的问题了，这些电子盲盒在某种意义上简直是个赌博工具，而且谁跟他赌都会血本无归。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简单跟大家剖析一下啊。如果你看了小视频广告，下载了它的 APP 之后呢，你进去之后你会发现，人家会告诉你大概29块钱、39块钱或者49块钱，你就可以抽一次盲盒啊。价格不同呢，因为人家礼包不同，最便宜的呢可能就是日常用品，还有那高达199、299的，那抽的都是什么高端的所谓华为礼包啊、苹果礼包啊。你抽盲盒的钱越高，你有可能抽出来的物品价格就越高。而且人家告诉你，我们这个抽盲盒不单能抽这个普通款，你还有可能抽到什么爆款呀、传说款呀。这些款的意思就是说，它这个盲盒物品的价格远高于29、39，你有可能29啊就能抽到一个2900的产品啊，这简直跟买彩票一样爽啊。而且人家跟你讲，我们这个爆款也好、传说款也好，我是有概率的，你只要连续不断的在我这抽，我保证你必得一个爆款。哎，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到商场玩过那个抓娃娃机啊，有的抓娃娃机
老板就会告诉你啊，你一次两次抓不到没关系，你只要连续抓20次，我保你必须能抓上来一只。电子盲盒玩的也是这个套路，好吧，既然29块钱抽一次好像不是太贵，那我们就去抽一抽吧。你得先充值啊，先把你的钱换成人家 APP 里的货币，然后去抽盲盒。第一次抽出来之后呢，可能花29块钱抽出一个小耳机，但问题是啊，它也不是什么大牌子耳机啊，没有什么知名的品牌，感觉在淘宝拼多多上恐怕10块8块就能买一个。这个时候你会感觉到29搞这么一个杂牌耳机太不划算了。那怎么办？没关系，人家电子盲盒设计的非常贴心，人家告诉你，如果你到实体店去抽一个盲盒呢，对不起，甭管抽出来的是什么，愿赌服输啊，你就必须把这个盲盒拿回家。现在咱们电子盲盒，你这还没发货呢，我给你一个反悔的机会。你不是不喜欢这个杂牌耳机吗？没事，你可以把这个杂牌耳机退货卖给商家，人家把钱找给你啊。只不过既然你要卖回给人家，人家要扣一定的手续费，大概扣个1/3左右吧。29块钱买的盲盒退给人家，你就只能收回20块钱。在这一买一卖之间也就几秒的时间，你根本没有拿到货，你也没有把货送回去，你就只是点了两个按钮，对不起，9块钱你就没有了。但是当然对很多人而言，我与其花29块钱买一个我根本用不上的破烂耳机，那我还真不如把20块钱换回来。接下来人家告诉你，你这第一次不是开的不好吗？产品不喜欢吗？没关系啊，你再充点值，你再开下一个，下一个可能就好啊。甚至有很多电子盲盒设计的告诉你，你最好一次性开5个，开5个你就有可能开到一个很不错的很喜欢的东西。哎呀，有很多朋友们感觉到，既然9块钱已经损失了，那得我再多存点钱再多开几次吧。于是下次一次性开5个，5个里面可能出现俩耳机，一个手电筒，一个数据线，一个台灯。所有这些商品啊，所有这些商品基本上都可以称之为杂牌，或者说你到市场上花29块钱你都不想买一个，这个时候大概率你会把这些商品通通退货，哪怕一个只能换回来20块钱你也不想要这个杂牌货。哎，当你正准备放弃的时候呢，系统会出现一行字告诉你，你已经开了好多个了，你再开3个5个我必保你出一个爆款。是的，有的盲盒设计机制就是你连开20个一定给你搞一个爆款出来。好吧，为了拼那个爆款，我就再存点钱再开几次。最终当你开出一个爆款之后呢，它的价值是比那些耳机啊数据线啊能高一些，但是也不像是高到哪去，顶天的能卖个几10块钱而已。可是想一想，你为了开到它，你已经连开20个盲盒了。如果你把此前20个盲盒的物品都拿走，你已经交给人家500-600块钱了。如果你把前20个都退掉，对不起，你也损失了将近200块了。很多人这个时候才发觉，哎呀，我花200块买这个东西实在是太不值啊。但是没办法，既然已经买了，那我就加入购物车，让他给我送回来吧。这时候你才发现，人家后面还有一招，告诉你，你至少得选择3件商品。你如果选择商品低于3件的话，对不起，你还要交15块钱的运费。你本来就想把那个所谓的爆款拿回家，这个时候为了省运费，你还得捎带上2个根本不想要的商品。而且，往往很多人发现啊，那个商品拿回家之后，大家感觉这个东西简直就是网上9.9包邮的，我为了它，我如果单独拿它一个回来，我还得交15的运费，实在是太不值啊。咱们这么讲吧，29的盲盒已经拉垮如此了，难道199、299的会更好吗？我们不排除有可能有些人能中到特别喜欢的商品，但是大多数人经常反映说，这个盲盒开出来的商品绝对的还不如自己去挑选一件合意的商品。而且盲盒这个特殊机制啊，允许你退货，你花29开一个不喜欢的退货，损失9块钱，再开一个再不喜欢退货，再损失9块钱。这实际上或多或少就是一种类似赌博的行为啊，你相当于每次花9块钱去博一个那个出来的商品到底你喜不喜欢。有的视频博主甚至做个测试啊，他存了1000块钱进去啊，不断的开盲盒不喜欢退货，开盲盒再不喜欢再退货，短短1-2个小时啊，他那个钱本金就剩下180块钱人民币了，这个损失的速度可真是够惊人的呀。而反观各种各样的电子盲盒呢，
他们的成本似乎是极低的，那只要搭建一个看起来还不错的 APP 平台，然后就是疯狂的在各大视频网站上投广告。他们那个广告实在是有点太惊人了，太吸引人了，但是我估计没有任何一个人说花9.9块在这个平台上框就能开出一个几千上万价值的产品。但是这样夸张的广告就没人管，以至于吸引得很多误入歧途的青少年去开这种盲盒。说实话，受到损失的人还真是不在少数呢。而对于厂家而言，说实话，他这个电子盲盒完全是可以在后台操作的，他想让你中就中，他不想让你中你根本就中不了。而且即便你真的中了一个大的，人家也绝对是在你身上赚足了钱。所以说，如果想去买魔盒的话，这种电子魔盒您还真是得万分小心呢。